今天猪爷爷带着小猪佩奇和弟弟乔治、小兔瑞贝卡、小象艾米丽出去游玩。车子开到半路，车厢脱节了，但是猪爷爷并没有发现。佩奇着急地喊道：“猪爷爷，等等我们呀！”佩奇和乔治趴在车厢边缘看，哦，原来是车厢脱节了。我们要告诉猪爷爷。猪爷爷说：“哦，差一点把孩子们都弄丢了。小家伙别怕，猪爷爷马上来。”猪爷爷就把车头开回到车厢的旁边。小象艾米丽说：“车子都坏了，怎么办呀？”小猪佩奇说：“我们得找人帮忙才行，猪爷爷才一个人呢。”猪爷爷也说：“好主意。”正商量着，超级飞侠乐迪刚好从附近飞过。佩奇跟乐迪打招呼：“乐迪你好。”乐迪说：“佩奇你好，你们遇到什么麻烦了吗？”“是的，我们的车厢脱节了。”“别担心，我会帮你们修好的。”于是，在乐迪的帮助下，猪爷爷和乐迪一起就把车子很快的修好了。乐迪说：“佩奇，你们的车子修好了，你们又可以开车去玩了。”佩奇说：“谢谢你，乐迪。”大家都跟乐迪道谢。乐迪就和大家告别，飞走了。然后猪爷爷跟小家伙们说：“那我们就继续前进。”小朋友们一起大声的回答：“是。”大家要出去玩啦！现在车子修好了，一路畅通无阻。